减少贸易逆差，这是一般认为。当然，因为你拉高关税的结果呢，提高，刚刚老师特别提到，那对中国的冲击，很显然当然会提高中国的货物成本，那当然降低它的一个竞争力。这2天我一直强调是说，其实川普的大战略里头，它的背后一个非常重要的考量，我就是要阻断，我要砍断中国长期以来它透过了自由贸易市场当中非法赚钱的一个渠道。那这里头因为包括它未来的审查标准啊，包括商品的投资等等，中共在过去以这种技术啦，那么换取市场，那么在不合理的一个市场当中，怎么样透过它国有的力量进行倾销，这一些说真的都是影响到全球市场的产业链，包括了整个就业市场的部分。所以如果接下来继续走的话，你觉得可能会怎么去演变？我们刚刚特别提到，这一次越南被课了46%，缅甸44%，泰国有高达36%，印尼有32%，马来西亚24%。也有人认为，在整个汇率操控方面，包括在倾销方面，都是在未来可能在面对中国这个市场里头必须要去面对的。如果以这个状况底下，大家都很好奇，面对这一个算是中国一个空前的挑战甚至危机，中国的因应方式会是什么呢？我们大概可以这样子来看啊，我们先说现在发生的，它大概可以分成2大块，一大块是对自己的做法，一大块是对外的做法。简单说，分成对内跟对外。我们先说对内的。对内，中共第一个想法就是希望加强内需，因为中共呢，我们如果说把各国的这些经济结构或跟经济运作情况，我们来做个比较的话，我们发现有个特色，像欧美啦、日本啦、台湾这些比较进步的经济比较发达的国家呢，我们有个特色就是我们的内需比较发达，也就是说我们内部的这个买卖循环什么比较这个热络，民生需求比较高，然后大家愿意花钱什么等等。可是如果你把中共摆这样话呢，他虽然说我现在脱贫了什么等等，可是呢，它的内需的部分呢，不是，就内部消费的部分呢，占30%几而已。别的国家像欧美呢，就占到差不多5、6成，那甚至高的话，美国呢或欧洲一些进步国家呢，到60%几，逼近70%。换句话说，中共的那个中国大陆的国内消费呢，大概是在比较进步国家的1半的上下，有时候只多一点点，所以它希望加强内需。加强内需本来是一个不错的想法，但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你是不是给大家足够的信心来做这件事情？你如果说清零风控封的这莫名其妙，然后封到这个雷厉风行，然后一个9个月大，这个9个月到11个月大小 baby 被爸爸抱出去一下，结果抱出一下一天呢被捅鼻子捅9次，没有道理的，对不对？你说你在台湾在外面走一天，你会被捅鼻子捅到9次吗？不太可能，为什么？过分了。那有人借这个地方，借着这种事情呢，来赚点钱呢，或捞点什么东西，所以搞过头了。清零风控搞到过度严厉的时候呢，你封杀了内部的经济运作。所以我们那时候看到就是数以百万计的中小微企业，我们叫中小企业，他们叫中小微企业，中小微企业大量倒闭。那餐饮业是最明显的，因为那个是最直接面对客人的。所以你在这个消费在这个信心被打击情况下，大家不太敢消费。另外就是那几年呢，因为工作量减少了，或者很多人失业了，他的储蓄呢就开始用储蓄，用了3年之后储蓄差不多了，那这剩下一点点，他就怕他不敢再用了，所以他想拼命存钱。所以第一储蓄被消耗掉了，第二呢还要存钱，这就是他不敢继续花钱。所以为什么就是消费内部消费它上不来呢？这是根本原因，这第一个。所以他想鼓励这块。虽然他看见就是国民的储蓄率还很高，然后还有相当多的钱没挖出来，我想把这钱逼出来。比如说什么，以旧换新，你这旧家电你要换新家电。我觉得我电视好好，为什么要换？我的冰箱可以用，为什么换？但中国现在要逼你要去换的东西，因为他把这钱挖出来，然后把这钱耗掉。这个是基础建设。我们都知道，过去我们都干了很多蚊子馆，什么蚊子机场、蚊子蚊子那。现在要做什么事情，你知道吗？挖运河。挖运河，他现在提出一个很大的计划，好几个省要挖运河，然后把这运河连接起来。为什么？基础建设已经弄得差不多了，高速公路盖的差不多了，然后这个铁路盖的差不多了，然后这个高铁盖的差不多了，然后机场盖的差不多了。所以现在有出现什么？我们有蚊子馆，它有蚊子机场跟蚊子高铁跟蚊子高铁站。
那比我们多了太多了。那为什么？因为它有基础建设去拉动国家经济，拉动 GDP。那最后实在没办法，就鼓励大家去买房。那大家现在敢不敢买？不一定敢买，不一定敢买。然后换句话说，还想增强内需，但是我刚刚讲说，增强内需一个最大的限制因素就是大家是没有信心，大家害怕，所以不敢去花钱。这第一块。第二块，它进行政策调整，譬如说降低这个企业的税负啦，然后改善营商环境啦，提升竞争力。但有个困难，你如果说在一方面在鼓励这东西，二方面呢，你又推动国进民退。我们那时候看，我们说，因为习近平不是已经坦诚这是个错误政策了吗？所以才会有阿里巴巴、马云这些重出江湖。他没有真的坦诚，没有坦，他没有坦诚，有实际行动告诉大家我错了。对，他只是说他不会认错的，他只是说民营经济对国家经济是有贡献的，我们希望你做更大的贡献。他在2012年上了台，然后他在2018年就开过个会，民营座谈、民营经济座谈什么的，他就讲民营企业对中国经济40年来发展很大的贡献，有什么贡献？有5、6、7、8、9的贡献，贡献了50%税收、60% GDP、70% 技术创新、80%什么就业率、90%什么技术，这什么企业数量什么等等，5、6、7、8、9讲了头都知道。我讲完没多久就开始就开始搞国进民退。搞国进民退，那些民营那不是讲的一天一产业吗？对不对？打补教啦，然后打金融啦，打什么蚂蚁金服啦，打支付宝，打这打那，打滴滴，打美团，打什么拼多多，打这打那的，大家都吓死，想说你不才说这个民营经济有贡献，现在打成这样子，谁还敢投资啊？那些老板被打了半死，然后个个都俯首帖耳的，现在把又喊出来了，换了是你还敢投资吗？现在只说你要投资1块，那我投资5毛；是你要投资2块，我投资1块，我最多是这样子。甚至就是我说，老马你先投资，老张你先投资，我看看你们怎么样，我再做。我不敢投资啊，可是我有非常产业还是被掐在你的手上啊。那没办法了，那就掐就掐吧。是，所以现在就是怎么办呢？现在就是我能逃出去，我逃出去嘛。我钱想办法润出去，甚至我人润出去嘛。我说我钱不要，我留着命。所以他在加强内需市场，在这个产业创新的过程里头，你认为这些外资，甚至包括本土企业，不会因应他这个最高政策，不管是施压，跟着走，甚至可能会反弹，还加速他出走的一个速度吗？我们等一下来谈贝莱德，我先把这段讲完。所以，习近平的国进民退政策把很多人都吓死了。那还不只是国进民退，这几年他推什么东西？国安法。然后这个反间谍法是，然后再来保密条例，然后什么数据安全法、香港23条，这加起来企业绑手绑脚，然后你还调查美商公司，把那个什么 due diligence 查了个翻了个底，查了一圈。对，华尔街呢最亲中的代表之一呢就是 BlackRock， 就是贝莱德。贝莱德呢这前几年呢还大力进到这个大陆去。进到上海去买什么陆家嘴啦，去买哪里啦，买外滩嘛，买了反正在大楼买的都很高价。现在呢打7折出售，人家都没有买，所以最近大概打到6几折呢，说处理掉什么的，所以他说贝莱德要逃走了。是，如果连这个华尔街最亲中的代表之一的贝莱德都这样去清宫的要跑掉的话，那一叶知秋。是，一叶知秋。所以大家以为说只是台商逃出来了，只是外商逃出来，不是的，连很多本国商人都开始往外逃。所以你刚刚讲说国内市场政策调整有没有效果？不见得有效果。这第2块。第3块做什么？技术创新。对，他们是有一些技术创新没有错，但是有个很大的问题，如果说你一直不断的在推国进民退的时候，其实很多技术创新呢不是国家推出来的，很多技术创新是民营经济推出来的。你给他这么大的空间，给他这么大的一个这种运作的一个环境的话，他愿意去创新，愿意去投资。但你把他绑手绑脚的时候，他不敢投资，他也不太敢创新。这第3块。第4块是经济结构调整，过去是出口导向，然后这个刚刚讲说这个国家投资等等，他现在想说我要加重服务业啦，加重什么其他技术创新，这有个很大的问题哈。大家为什么讲说期望他改革？大家因为大家记得什么？大家记得邓小平那次的改革，
邓小平改革是1977年到1978年推出来的，那时候改革最大的一个特征是什么呢？大家都忘记了，减轻或者拿掉政治对经济跟对商业的束缚。政治对经济跟对商业有很大的束缚。对，邓小平看懂了，所以把这束缚拿掉一点点，没有全部拿掉，是拿掉一点点，经济就蓬勃发展。后来发现，把政治的束缚拿掉越多，经济发展就越好；拿掉越多，发展就越好。我们从哪边看出来呢？从1979年到1985年、86年，每年的1号文件，国家1号文件看得很清楚，因为那1号文件是农业文件，讲说我怎么对农民、农业跟农村，怎么去处理这个3农问题。它的结论很简单，我约束越少，我控制越少，发展的就越好。因为它不只是农业进步了，农业发展了，人有钱之后呢，第一吃饭吃好了，是吃饭吃好会刺激什么餐饮业，对不对？会刺激餐饮业，然后饭店就出来了。本来大家都是自己烧饭的，现在有人呢烧饭烧得好呢，他就帮大家烧饭，帮大家烧饭，他从一个摊子，从一个小面摊、一个小饭摊、一个什么自助餐摊，它变成一个店了，对不对？那有人这个不太会种田的，你不能逼他种田，当然当时给责任田，他不太会种田，他会干什么？他会养鱼。所以他就不承包田了，他当然也承包块田下来，但他承包了公社的养鱼塘，对，就在公社养鱼塘他发财了，发财之后他忙不过来，他要雇工，可不可以雇工？不可以，因为那是剥削。你要不要开放？开放了，他雇了张三李四王五赵六，然后呢，雇的人越多，他赚的钱越多，张三李四王五赵六呢，比他在家里种田要赚的钱多，他愿不愿意来给这人剥削？愿意，所以这个变成什么？变企业家，他从一个养鱼塘就变成什么？一个养鱼公司，然后变成一个远洋渔业公司，这叫养鱼塘。那还有人他去修电器，他原来是国营电器厂的一个技工，他们做电锅的，电锅的品质不错，但他有个问题的，他那保险丝不行，就他发现了，因为他们每次这个退货维修去的保险丝，他就把这地方加强之后，他出去承包了，他把这厂承包之后，然后他说啊，那个包退包换包修。就他的那个制剂厂呢，生意比原来厂好太多了，就国家逼他限厂。这个人叫做简铁，我还记得广东人，简单的简，就是钢铁的铁，简铁，前后限了3个厂，为什么？地方干部吃醋啊，你怎么跟国家抢生意啊？那没关系，我把厂限给国家，我自己再去搞一个，然后又赚钱了，然后又逼他又限一个厂，前后限了3个厂。现场叫什么？这叫割韭菜嘛。对不对？所以我常常问朋友说，共产党叫什么名字？大家答不出来。我说共产党叫共产党嘛，就这么简单，就供你的产嘛。所以我刚刚讲什么？我讲就是说，你这些做法呢，邓小平的做法就是把政治的经济约束拿掉，拿得越多呢，那经济发展越快。现在习近平是把政治对经济约束再加上一点点加上来。刚刚讲的国进民退就加一个。打击民营企业就是一个，然后再要加什么反间谍法什么，不断的加的时候，最后呢，大家不敢做了。所以所有这些改革呢，所谓习近平式的改革是补丁式的改革，不是结构式的改革，那是没有用的，这是内部的问题。外部就是以牙还牙嘛。对美国以牙还牙，以眼还眼。现在问题就是，你觉得他会强硬到底吗？他真的不会妥协吗？125哎。125的关税，125是现在账面上的，我们还要把前面的至少18%加上去，那18%哪里来呢？第一任川普的贸易战，说是打25%的关税，其实平均打的是18%，大家忘记了18%，所以你把那加起来是143%，但有人说是145%，我不晓得那2%怎么来，我回去还再算一下看看。所以第一是对等报复。第二就是他要跟欧盟了，跟其他国家合作。那现在很多国家已经明确拒绝他了，有些国家就是说，在个别的项目上我跟你合作，但是我不跟你合作联手去对抗美国。我对抗美国是我的事，你对抗美国是你的事，但我们不联手，是因为我们联手我会被美国打得更惨。所以我不会做这事情。所以你提到这个部分，很多国家会不会因此在美国的施压状况底下，他们长期成为中国进入美国市场的渠道？比如说越南，越南被克了46%，同时越南这个时候会不会为了保自己，也同时加征中国的关税？也就是说，除了美国之外，各国施压，中国其实是多方面的。这个我本来想留到后面讲，你既然先讲了，我们就要先讲了。是，这个我认为川普已经想到了，但他没有明说。
我们把那数字列出来给大家看一下。你刚刚说越南多少哈？是越南这一次是被美国课征46%啊。是。他想说，那我们关税互相全部归零，对，美国还是不买单。柬埔寨49%，辽国48%，越南46%，缅甸44%，泰国36%，印尼32%，马来西亚24%。刚刚你都说了，是，我就补充了柬埔寨跟辽国。我猜你们各国来跟我美国谈的时候，美国明示跟暗示讲说，你只要对中国加关税的话，我这边就减你关税。明示或暗示 ，OK。明示就比较不好听，他暗示，最后大家看懂了，只要有一个国家这样做，然后美国就是说啊，这个国家表现很好，我跟他大幅减关税。大家看到哦，原来是这样做的，我们大家都来干这事儿。所以各国对中国加关税，这样就很惨了。是，这要干什么呢？这要斩断洗产地。因为我刚刚讲说，从账面上看，中共从对美国赚钱呢，去年赚它顺差这不3000亿，就2950亿。那美国为什么讲说9000亿到1万亿呢？他把洗产地都加进来，这也是事实，这是事实。所以你把这加起来的时候，那可能就逼近这数字。所以你说美国人厉害不厉害？你说这4年他在家里天天在那算什么东西？他算这些东西是啊。那你说中共有没有应付方式？有，他最近4月8号、9号开了叫中央周边工作会议。什么周边呢？叫中国周边。什么周边呢？东南亚国协。那也就刚讲的缅甸、越南、辽国、柬埔寨这些国家，他要加强跟这些国家的这些工作，加强什么呢？加强经贸合作。什么叫加强经贸合作？倾销。哇，倾销。那这些国家这就要干不干？这些国家怎么样？所以这些国家甘心成为他倾销的对象。所以第一呢，你要关税壁垒挡住；第二呢，那我加你关税。是啊，你怎么进来？可以搬出老大哥啊！你们这样子，我们会更惨啊。对。所以换句话说，我认为这个会是将来结果。那么你刚刚问说中共会不会硬干到底？那现在我就绕回来回答你这个问题。如果说有多个国家开始干这件事情的时候呢，他就没办法硬干到底了。他就必须做让步。是。换句话说，其实原来呢，他们想来谈判的，他不是不谈判。中共想谈判，他不是说我跟你这样对打。对打对大家没有好处的。就坦白讲，他也晓得，我这样打你税，你这样打我税，大家都没有好处。所以他希望做他谈判，但他的谈判态度不是我来求你谈判，中国向来不求人谈判的。中国向来是我来打你，然后你来求我谈判。我再说一次啊，我来打你，然后你来求我谈判。是。他对台湾也这样的，他从来不是说求台湾来谈判，都是啊这样整你啊，这样弄你啊，罚你啊，然后怎么就或吓你，然后逼你来谈判。他对美国也这样。但对美国这次会不会有效果？那不见得。第一是美国，当然了，我们等一下再详细谈，就是说双方现在有些什么样的困难，或者双方有什么过不去的点呢？或者说双方那个弱点在什么地方？将来我们可以等一下我们可以详细谈。所以你刚刚讲说他的应对方式呢，他现在开的中央周边工作会议呢，他想做这件事情，但不一定做得成功。但你说中国有没有其他的牌？有啊，稀土牌啊。稀土牌是一个，他现在不是对7个稀土现在开始要限制出口什么的呢？所以美国现在到处去找稀土、挖稀土，因为那个会是一个问题，所以美国也有弱点。再来就是中共会对一些其他国家倾销。双方面在稀土在这个争夺当中，它的关键到底在哪里？太空战吗？这个稀土不止太空战，不止太空战，不止太空战，那太空战是一部分。就是现在很多高科技的，包括我们的手机啦，跟美国的这飞弹或战机啦什么等等，或者说那些尖端武器呢，它用的晶片或者零件上面很多需要稀土。譬如说钨吧，金字旁那个乌鸦的钨，钨不算稀土，但是钨也是一个很常用的东西，它可以强化钢铁的这个质量。所以很多国家它产钨呢，这就很受重视。那台湾有些公司呢，它在一些废弃钨里面，它回收钨，结果也赚钱了，就变成被美国指明要合作的这个厂家。这很厉害了。所以换句话说，我们现在除了说开挖稀土之外，就是能不能回收呢？大概也是一个办法。所以大概就是会多个管道。但是不管怎么说，你在这些办法都没有成功以前，或没有取得大量收获以前，中共的稀土牌还是一张很有用的牌。这张牌早在邓小平时代就讲过了，他说你们有这个有那个，我们有稀土。他在1990年代讲过这话，所以中国会做很多努力，但是会有些困难。
因为你倾销人家会反倾销，然后再来就是会有关税壁垒，然后你跟欧盟之间呢有人权的冲突，这个问题是解决不了的，它是个价值观冲突，所以个别国家会跟你在个别问题上合作，但你说要全面合作来对抗美国，我猜大家可能很多国家不会这样干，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呢，它可能会踢到铁板。在时间哇，25分了，谢谢。那我们就你觉得下周有机会吗？想让他。